家小仙女的气质。哦，那我每天为什么都会被这个英雄联盟的客户端秀啊？与够级，美貌与才华与可爱与灵动与有趣与一生的小仙女。哎，我打得过结吗？我能打得过结吗？有人能告诉我吗？啊，他摸我怎么办？他吃我豆腐啊？有没有天理啊？这个结吃我豆腐。哎，这一下还不错吧？唱歌啊，你们又不喜欢听我唱歌，刚我一唱呢，我一不唱呢，你们又想唱又想听。这个是不是人妖？你见过这么好看的人妖吗？Night in the Spanish cafe, I look in your eyes, just don't know what to say. It feels like I'm drowning in salty water.
a few hours left till the sun's gonna rise. Tomorrow will come and it's time to realize love is just one last time before we say goodbye. 城里的柳树，你在路上总会安慰谁？吹醒了青蛙，吹来了燕子，我在城里刚好缺了水。你从南带来地下的玫瑰，能否收回地上的滋味？有人唱呼不归，春风一吹想起谁？有所谓无所谓，只要不后悔。春风一吹忘了谁？我上一次流泪有几岁？你会退，我想追，会不会？对不对？也难怪我有点累。冬日升，冬日睡，原上草，春风吹。到夏天我变了谁？吹过玉门关，吹过南泥湾，你在北方注定好。鱼说二三三，喜欢记得点关注哦。